再往旁边来看哈，咳嗽到底应该选择什么样的食材哈？我来问一下尚真吧哈。我为什么问你哈？因为咳嗽得吃梨，你今天带的就是梨。啊，对，我们这儿贴了2个板儿，一个是有时候有黄痰，有的时候有白痰。你说都吃梨吗？我觉得不一定吧，应该是要分一下吧，就是可能是一个吃一个不吃，我觉得。哪个吃哪个不吃？我猜白痰吧，纯猜。纯猜。他们自己生病的时候，可能药匣子有什么药就随便吃。他这是不对的，你这是不对的。已经被提出来了。那接下来我们要请杨医生来跟我们公布一下答案啊哈。其实吃梨在咳嗽里面我们会经常用到，好，那假如是黄痰，我推荐大家是用泽贝母炖雪梨；假如是白痰，我建议大家用花椒炖雪梨。好，也就是无论是这个时候咳的是黄痰还是白痰，对，梨都很重要。对，我先拿个梨哈，然后浙贝母是吧？应该就是它了。好嘞，再来一个花椒，胡椒不用吗？也可以炖梨喝呀，我记得。是的，那你一起把它拿上了吧。其他的没有别的了，香菜到现在没拿过呢。那你就这样把了香菜提起了，就一起把鸡蛋拿过来。香菜和鸡蛋都要。对了。哎呦我天哪！来，赵老师，又是一盘菜了，又是一盘菜。好，首先我们就讲梨。梨这个品种呢，它实际上滋阴润肺、化痰止咳效果是非常好的。我们可以用一个寒凉的药，增加它化痰止咳的功效，这是用于制备膜，所以它们俩配合起来用于还痰效果特别好。好，而我们用温性的花椒来配合梨的话呢，因为花椒它本身是热性的，它可以温中散寒，还可以杀虫解毒。花椒的功效以后呢，它减轻梨的寒性，增加它一个平和的功效会往上升，所以就变成温性的治疗白痰的这样一个功效。就是同样的梨，它配不同的辅料，可以达到不同的效果。浙贝母炖梨和花椒炖梨到底味道怎么样？来，我们上下道具。该怎么炖？炖梨的时候，第一个要把这个盖先圈一圈出来，然后把中间的那个核去掉，给它去掉，再把我们的泽贝母就放进去，大概我们3到5克就放在中间，然后加水，找一个炖盅，然后炖盅里面放一丁点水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不是打开了吗？放了泽贝母，里面也要放开水。然后重新把这个梨盖盖上去，然后外面那个炖盅要盖上盖子炖。我试过2个方案，一个方案呢，我只炖了1个小时，就感觉那个梨呀，边还是硬一点，那个甜味没有充分的出来。好，我在第2个方案，我炖了2小时20分钟，哇，这个时候这个梨呀软了，糖分出来了。这个汤喝起来，还有把旁边的那个梨肉这么一吃，非常之舒服。这是浙贝母炖梨，那我猜花椒炖梨也应该是相同的方法吧？对，就前面都是相同的。那花椒呢，本来很轻哦，大家呢，我们说用克数很难表达，大概你是10粒到15粒左右，然后放进去也是一样，要炖2个小时左右，这样呢。辛辣的味道减少了，甜味跟它合在一起是非常舒服的。我们请杨医生把这2个小梨盅打开吧，让我看一看。打开一下好吗？这个，哎呀，这浙贝炖的真好。对，大家发现了吗？从镜头当中大家看哈，浙贝母炖的整体的汤汁是偏清的，对，但是呢，加上花椒，明显颜色就变深了。对。但是说到这儿哈，刚才又让我拿香菜、拿胡椒、拿鸡蛋，是干嘛呢？其实啊，大家有没有一种情况，就是很多时候我吃完很多感冒药了，烧也退了，很多感冒症状就好了，但是我总是有点怕冷，总是一吹风我还是有点咳嗽，累怎么办？做一碗胡椒鸡蛋香菜汤，把鸡蛋打烂，把姜剁碎了，混到鸡蛋里面，像煎一个鸡蛋饼一样，把它煎香了之后。再开水冲进去，把这个汤煮得像牛奶一样白，大概5分钟左右。最后什么，摸点那个胡椒粉进去，
放点香菜进去，放点葱进去，这碗汤就是一个奶白色的胡椒鸡蛋生姜汤。这个时候对刚才所说的症状是非常有帮助的。但是加上胡椒了，一定是风寒感冒才能喝的。好了。刚才我们一直在想啊，这个鸡蛋到底它的功效是什么？杨医生说稍后为你揭晓。看来这个谜底在这儿可以揭晓了。它其实能够达到了我们一个扶正的作用。说了这么多食材，我发现还有一个常见的就放在那儿了。佐料没说。你看我们那有醋，有盐，厨房必备产品。必备。它们两个对于感冒的症状有什么样的效果呢？怎么用它们呢？其实啊，这个醋和盐从我们古书上都有记载。这个醋呢，它是既可以活血化瘀，也可以是消毒止痛的。就是米醋稀释了以后啊，一定要稍微稀释一下，用于漱口，这样对解除我们口腔和呼吸道里面的这个病毒细菌是有消灭作用的。好呢，这个盐呢，其实也是我们严格意义上来说也是一味中药，是它有高渗透的，所以它对我们的细菌这一块有很好的抑制作用。所以啊，我们盐水漱口也是有很好的作用的。我也把它贴上去。虽然我们这个标题上面写的是海盐水漱口，我相信平时家里的普通的盐就可以吧？井盐也可以的。好的，这是给大家推荐的厨房当中另外2个常见的食材和佐料，能够对我们感冒症状有缓解的。